的宝贝。才艺老师记得要到主持台位置集合了。才艺老师记得要出来集合喽。回忆留在心头。恭请大自然的董事长、董事以及贵宾为我们颁奖。谢谢 uncle， 谢谢阿姨，因为你们一直躲在幕后，今天这个掌声就是要给你。为什么要给你？因为你为大自然。为孩子真的做了很多很多的奉献，谢谢你们，有你们真的很好。宝贝，你们真的会拍手哎，拍得好好哦，谢谢。颁发幸福教师奖 ，Let's welcome our assistant teachers. 比较常见的老师，请接受我们深深的致谢。给你的不是一份奖而已，还有我们满满的感恩和感谢。如果没有你，真的就没有大自然，就没有这一群这么棒的宝贝。亲爱的老师，再一次为你们致上深深的感恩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亲爱的家长，请将您手中的花做准备，颁发师铎奖。Let's welcome our teachers， 以及由 Livia 所领导的艾普拉斯的全体老师。给你们的，说真的，一个奖真的没办法代表什么。我想掏我的心给你，你们相信吗？不相信。我想把我的血留下来给你们，你们也不相信。但是我说的不是笑话，是真的。谢谢你们这一群，我只能讲，人生的脚步里面拥有你们，我没有遗憾。因为你们真的很认真的在为孩子付出，颁给了台上这些老师。事实上，我们幕后还有很多的工作人员没办法上台接受颁奖，譬如我们的音控 Echo， 我们幕后的一些工作人员，还有我们的主持人都没办法，还有我们最棒的义工群，在这个地方。我们紧接着一个小小的礼物，要告诉你，
你将是我这一辈子永远感恩的人。谢谢你们，老师，感动时刻要用你的心讲哦。天都下泪，您就像柔柔的春风，轻轻吹入我心中。老师，感谢您对我的爱，如星空中最闪亮的星，照耀着我。因为有你，看阮的手，陪阮行过春夏秋冬，予阮上大的力量。叫阮爱勇敢大汉，今日让我们许下约定，永远不忘记爱您的心，要永远在一起。阮上敬爱的老师，阿里阿多 ，I love you forever。亲爱的老师 ，Attention， 轻轻的擦掉你闪耀的泪光，宝贝给你的不只是感恩，应该还有很深的致谢。老师偷偷的把你的泪光轻轻的擦掉，接受宝贝对你的致谢。老师，谢谢你哦，有你真的太好了。成长茁壮，让我们在高粱中踏出了第一步，也是生命中的一大步。We appreciate you so much that we can't find proper words to express our appreciation. Now, Daddy, Mommy， 现在就将您最满的心意献给我们最敬爱的老师，献花。谢谢我们亲爱的家长给我们这么多的鼓励，满心的喜悦与感动，在这圆满的一刻，在一一的诉说着爸爸妈妈有你们真好，你们满满的支持和包容，让站在台上的我们更坚定了信心。我们将带着您的鼓励，坚守在大自然的每一个角落里。我们不要花，我们不要礼物，我们需要拥抱。给我们的老师一个握手，一个拥抱，说谢谢你。老师，您辛苦了。大自然全体老师用最感恩的心，深深一鞠躬。大自然老师，请站起来，拥抱。不要被耗了抱起来啦。好，老师请起立，我的恩许。好感动的画面哦，永远离不开哈。不要紧啦，无生第三个过来啦。好 ，attention， 亲爱的老师，眼睛看着我们台下的一群支持我们的爸爸妈妈，是不是很感动？好，借用你们的掌声，给他们一个爱的鼓励，贝贝 ，Go！ 棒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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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棒，好嘞！好，我们深深的一鞠躬，谢谢你们给我们的支持，谢谢你给我们的鼓励，谢谢你，感恩你。毕业证书 ，Presenting Graduation Certificates。毕业生代表请出列。
多的心力。